好，都要站在看得到我的位置哦。这个示范的话，只有两次哦，错过就没了哦。扳手比较短的这边放进去之后呢，大拇指跟食指捏住我们的锁。那记得哈，是这个尖端朝右边，吸血伸进去哦，把它滑成正的，往顺时钟的方向转，那边推边转，就像我们在开钥匙一样。原理的话呢，是里面有很多铜棒跟铜柱，把它顶成等高之后呢，锁就打开来咯。我觉得你的解说有点没感情。没有感情。好，那我们要来认真的解说了。很棒，这是 L 型扳手，把它插进去。对，这是一次顶杆，对，插一次。哎呦，左右左右转 ，L 型扳手往上拨。哎呦，鼓掌，各位。好，等一下你们是有任务的哈，一排的话，这边三位，这边三位，十二个人加起来总共要开40颗锁，哇，才可以过关哦哈。开始，哦，开了开了，那我这边已经开5个嘞。一般5金行的锁都是这样开的哦。太简单了吧？太简单了，来，我们去帮人。哎，又开了啦，哇，有担当了吧？加油，左右这样。拿出来哦。开了，66颗，非常厉害。那我们这个受训会有一点危险性哦，所以等一下一定要听从教官的指示哦。好，我跟着门口的教官移动。哎，你真的很皮耶！你真的，都说不要摸了。你太情不自禁了吼！你是听不懂中文啊？没关系，把他赶走了。你们的枪呢？里面装的是 CO2 钢瓶，好，拿出来的声音会稍微大一点点。等一下呢，你们手要帮我打直哦，不要这样瞄准好吗？因为后面会有点气体跑出来啊，这样子眼睛会。你也要注意哦，那鼻子刚弄。哎，准备3、2、1，开始射击。第一轮你们是平手嘛？我射3个，我也射3个，厉害哦！没关系，我只射你一个，得分。来，帮我3位一桌好吗？其中一位坐下。好，你们桌上都有这样子摩斯密码2张的卡片，你们其中一个坐下的人是情报员，帮我在6个题目选一个，打给对面站着的朋友听。太多声音了吧？怎么听啊？看看这里啊，预备，开始哦。开地。来到，然后。阿弟。对。帮我交换好不好？当情报员。要会打也要会听。妹妹。我帮你看了有没有什么听的？帮我交换。听到听的。好。有会听的。YouTube。阿弟跟他妹妹在 YouTube 上教英文。哦。那我需要一个人跟我做示范。好，来，是你了，是你了，子豪。好，戴手套，戴手套。来，1、2、1、2、3、4。OK， 好，待会就是这样，那就是两两一组，后面有道具可以先拿哦。你们有看到刚刚海莉是怎么对付的吗？好，我就示范一下哦。好，我们先取笑你一下。OK， 没问题。好啊，很慢呢。啊，对，没有，我等一下给你们调很快的。哦。我们做反手不做攻击哦，做反手不做攻击。不能真的，不能真的。怎么样都被打。我怎么样都被打。很勇敢，跳这么近。加快哦！我玩的游戏跟你们不一样。对。打 ，OK。再次手击，往中间这边打 ，OK。再次膝撞，用膝盖顶下面 ，OK。各位观众，我让你们知道董仔都怎么家暴我了。来，膝击，手击，拳头，手击，膝撞，
不是啊，早期是这样啊，你怎么会有呢？大力点，大力点好不好？定心要大一点好不好？安静。等一下呢，我们使用这把枪支啊，都是在油桶上面握射，不要拿起来离射哈。有人说要补一千吗？对啊。不是很强啊，这样会不会中？中没有，加油，中中中中。这里有日干老啊，你在干什么？怎么射？你怎么射？哎，怎么射？哎呦，很准嘛！加油！一，很好玩，很好玩。但你刚刚那边弄就不好，就差一点就全射中了30秒哎。等一下问你很难的问题，好，请坐。好，重新来。我们的片头就有玩过这个。OK， 对。暖身题，我的星座跟血型是什么？太简单了，处女座 A 型。答对了。我们第一次约会的地方在哪里？乌石鼻渔港。你在哪里告白的？我没有告白，说老婆追我的。好，再来。你有没有藏私房钱？当然有，也不会让你知道啊。结婚之后有没有想过别的人？废话，每天想一次。你跟前女友还有联络吗？有，还去参加她婚礼，她生了一个小孩。你刚刚有没有偷瞄工作人员？我都在瞄那个呼呼。呼呼真的？乖乖。好，为了想要上来的。请问整过哪些地方？太可多了，眼睛、鼻子、嘴巴、额头、抽脂。好了，可以了，保护当事人。太辛苦了，太辛苦了，记不住。你有没有玩过白英雄的后门？我想玩，他不给我玩。想不想结婚？再过两年可以，现在不想。结婚的对象会是白英雄吗？他不要惹我生气，应该是可以。我的问题是，结婚的对象是白英雄吗？最怕的蟑螂，这可能是老鼠最怕的第一个。我们第一次看的电影是什么？三、那个、二、赛车的关。这个我怕吗？不怕。在一起后，你有幻想过其他女生？行程就这样结束了。如有拍摄内容不能播出的，我们自己评估。我们自己评估。对。对，基本上呢，我们就是以我们为主。哈哈哈哈哈！快乐，结束了。台北见了各位，谢谢阿哲。喜欢我的影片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好 ，S 呢三短。快速超三强，然后是抢音，对，抢音的话，哦，比较慢，对，帮我空一拍，这样 OK 吗？